多喝点水吧你，这咋还不好呢？都几天了，咋还咳嗽呢？都是这样。带孩子们到这楼底下晒晒太阳吧，也不能天天光在家里边窝着。30块给他买了一个娃娃，开心坏了。老师抱着先，开心不开心？乖，好。我老公今天是阳的第5天了，咳嗽呢一直也不好。本来我们计划好的准备回老家呢，结果被我老公这打乱了计划，真是计划赶不上变化呀。目前为止呢，孩子们都还挺好的，这也是我比较欣慰的。现在也只能等我老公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再重新的选时间，然后再重新的订票。现在是离过年越来越近了，还有10几天，再不订票的话，怕是到时候都订不上了。阿姨给孩子们一人一个苹果吃，哼。走走，上去给爸爸做饭去。昨天吃剩的这些猪心，还有那些肉还没吃完，扔了怪可惜。然后今天我老公说想吃这了，然后就烩了一锅，又烩了一锅这个菜。看手机真当今呀，看手机能当饭吃。当饭吃。看手机都能看饱，你俩能看饱吗？能啊。你干啥呢？想让一会儿吃都不行。你咋这么逗呢，乖？想让姨夫吃那个豆腐了，是不是？我怎么想给吃呢？衣服别想尝尝味道。太多了那个。这蘸的太多了，那个汤。简简单单一餐，吃菜就馒头。